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方舟灭绝，我是老头奥特曼，欢迎回来，欢迎回来啊！我们呢今天一样要去找我们的新恐龙新生物，那么呢也必须在这边跟各位稍微报告一下啊，我们这个呢方舟灭绝内容其实差不多也到了三分之二左右了，也差不多了啦，因为毕竟一张 DLC 卖300多块钱，是300多吗？我忘记了。内容大部分就是这个样子，哦，应该我们这边的内容已经进度到一半了哦。啊，你一会说啊，老头怎么可以这么快啊？本来就是这样子啊，那不然你以为他 DLC 为什么叫 DLC 啊 ？DLC 就是补充一些游戏剧情的部分啊，啊，内容本来就不会很庞大、啊，除非他出《方舟生存进化2》哦，那可能才会有很庞大的内容。很可惜，就是 DLC， 所以说内容其实就一点点。很快的，这个系列可能就要结束了、哦。那之后老头可能没有意外会开这个灭绝地图来进行游玩吧？哦，就是来探索这个世界。可是呢，我不知道要不要来直播或是干嘛的，应该是不会吧？就自己玩。因为我觉得这种东西搬出来，其实就大同小异嘛。有看过我在 NoNo 方那个 NoNo Life 那边做直播，应该都知道方舟生存进化。啊，自己一个人私底下玩，啊，就是很沉闷啊，除非跟朋友一起玩啊，不然的话，真的就像直播那样啊、哦，很无聊啊、哦。那这么无聊，你们也想看？那我觉得你们就是啊、哦，他妈有病哦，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好啦，好啦，这是废话啦。好啦，那今天呢，我们要抓我们这个影片封面那只猫头鹰啊、哦，我们要抓封面那只猫头鹰啊、哦，叫做雪鸮。哦，这只呢，我们记得。雪山那个附近，就是那个雪地那个地方了，好像有。那老头呢，待会应该会去抓他。不过在去抓他之前哦，我想要先介绍一下我们这个灭绝里面的一些独有道具哦，像是这个。后来发现原来这个是拿来放那个类似标本的东西，这个很像类似放标本的东西。然后呢，需要用到我们这个工具哦，我们这个工具在哪里啊？需要用到我们这个哦。哦，用我们这个工具把那个生物给打死，打死之后用这个工具去挖，去攻击那个尸体，你会得到类似像这种皮，哦，恐龙皮。那这种恐龙皮的话呢，就可以直接放在这个平台上面。哦，我要放有点远，在哪里？哦，在这里。哦，就可以把它放在这个平台上面。然后它有分大、中、小嘛，然后应该就会依照一些体型去分配。像是我现在这边身上有一只脊背龙的皮，脊背龙的皮也可以放上去耶，只是变成小型的一个标本展示柜。那如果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再把这个放在大的，那应该是会变很大吧？那还可以放时装，然后再可以放鞍，就等于说你在上面会有一个鞍的这个样貌这样子。那我们做一个大的看看好了。好，老头的材料充足，做一个看一下。来，我们把它放在，哇，这还蛮大的，天哪、啊！把它放在这里好了，好吧？然后我们把这个皮拿下来，通通都给我。如果这个皮拿来放小型恐龙的，就会变超大只，好哦，就大概是这个样子。哎，为什么放不上去？哎、欸，为什么我会有两个双棘龙的皮啊？啊，不管了，这不是重点，重点在这里哦。这样就大只了哦。然后有鞍的就可以放鞍，没有鞍的双棘龙哦，就没办法放鞍，就是只是一个展示的东西吧。哦，哪天你可能打败了那个冰泰坦啊、哦，还是那个什么森林的泰坦，你把它打死，然后用那个剥皮器把它剥下来。哦，放在上面哦，就是说哇，这个人曾经打赢过他，超强哦，大概是这个概念吧。我想应该是这个概念吧，不然的话，他的用意到底是什么、啊？有没有拿这个挖一下？冰石头90个，都是石头，好哦，越抽越烂。然后呢，老头还想要再讲解另外一样东西哦，这样东西其实还蛮屌的，我觉得这个东西我看它在哪里哦。这个东西呢，有点类似像是运送空投物资的概念，就是这个东西啊。哦，这个东西呢，它其实就像是类似，
运送物资到你的指定地点，但是它这个指定地点呢，运用方式呢，好像是利用你地图的坐标。比如说像我现在这个坐标，我们标哪里呢？现在是从上面数下来是 30, 我们姑且35好了。然后呢，左边数过来是左边到右边数过来好像是10吗？10标个10好了。然后我们这边写着落地。着落地。着落地。它就会这么的前面。不知道有没有办法到就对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有这个坐标了之后嘛，我们要去做这样道具。这样道具的话呢，它的材料非常的简单哦，但是有样材料必须要获得，就是要从我们这个气囊虫。后来呢，网络上有人这个去做的翻译，这只叫气囊虫，要从气囊虫身上获得。那获得的话，我们必须要击倒它。我想一下哪边比较多，就沙漠那里好像比较多气囊虫，是不是？不要好了，我们去地上好了。看到了，这边一只肥滋滋的，一看就知道气囊虫，咬死它。它要逃走了，别跑了。哈哈，那给我三个，然后给我三个袋子，很好。来 ，OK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成功做了一个这个热气球，那我们要把它放在，哇，这个东西必须要放在有天空的部分才可以放哦，我忘记这件事情了，所以说我们必须还是要离开这里，在这边不行，哈哈，这边，好，我们试试看，然后给它用个黑色的好了，大概会落在这边，费用都出现了，我希望他不要把我东西弄爆，拜托。好，放了，有没有对着天空？好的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放一些东西哦，比如说放那个能量药酒，好，放一个就好了。然后呢，按住之后，你可以看到这边，有着落地。这边有这个这边哦，这个好黑哦，我设定黑的，那我们就选择这边选择这边之后呢，充气，它就开始膨胀了，然后就开始起飞啦，然后呢，就在起飞过程中啊，如果遭受到其他的东西攻击，它好像会破掉，然后东西直接掉落在地上。这看过预告片的人应该都知道，这种东西就是类似像抢空投物资的概念吧。你就看到有一个角色拿了狙击枪把它射爆，然后说那个东西掉到地上，然后让一堆人去抢这样子。空投物资，是这样吧。哇，他会不会撞到天花板？穿透了。你是要穿去哪？哇，气球嘞？有没有来？我看到，哎呦，好啦，反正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。它正在运送当中，它到了之后，它就直接停在那个地方了。然后如果我们中途攻击的话，好像我们自己的东西攻击是不会怎么样的，好像打不破。哇，我这个坐标很烂哦，它直接。刚好平地不错，啾，直接爆它这个是只能用一次消耗性的，然后谢谢你的饮料耶，黑猫宅急便赞，然后我们稍微来找一下，我记得应该不难找，上次来这边抓喷射龙的时候遇到好几次你看才刚讲而已，你看这边就一只，有木有？有没有比较危险的是要先把这些给弄死，你知道的，把我们丢下去 ，no， 砰砰四跳跃殊不知你们跳下去再也起不来了，你们知道吗？白痴，完蛋了，录不录得到？哟西。
完了，下来，喂，哎，大成功，非常好。哎，怎么居然感觉没有用的样子啊？没有用就算了，可是他也打不到我。哇，抓得莫名其妙。哦，有他咬到我了，没关系，我来跟你拼。来来来来，高超走位。哎，他晕了，他晕了。好了，可以不要再做了，大哥。他晕了，已经可以了。我看他晕在哪里啊？好呀，在这里了。哎，找超久的，原来你掉到这儿啊！哦，这里超安全，他居然没事。耶，这家伙应该是吃肉的哦，马上立马站起来 ，very good。以后呢，你就代替阿根廷的位置好不好？啊，还是比较好了，因为呢，你还不能，你还没有解除移动速度，我觉得暂时还是我们阿根廷获胜，好不好？你看，这是我们的这个雪橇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给他点一下我们的生命值好了。哎呦喂，哎呦喂，好好玩啊！来吧，哦，飞得很慢。我记得他的能力其实蛮多的，这一只在这个灭绝里面呢，算是有很多特别的功能。我看他右键是什么？嗯，哇，直接往下俯冲，哇，炸一下，这个是一个类似地爆弹吗？右键按住会回血，然后我觉得有点冷，我还会因为这只鸟的关系让自己变冷。来，我们来试一下刚刚那一招俯冲。哇，哎，有撸到他哎，然后动作变缓慢了。我们再试一次，我们再试一次。我们往这个恐龙比较多的地方降落。哇，不过他们好像没什么结冰哎。攻击不够的关系吗？哎，为什么这只老鹰攻击没有显示那个受伤的数值啊？怎么会这样？哎，这只没有哎，这只有点被独立的。C 键是什么？哦 ，C 键是夜视功能，可以去看到一些平常看不到的东西。哦，尤其是用这个来寻找矿物的时候，非常的方便。他会把一些特殊的素材标示出来，就好比像我刚刚找不到我们的雪橇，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式找一下我们晕倒的雪橇在哪里，真的很方便啊、哦！不知道他有没有办法穿透地心看地底的矿物之类的、哦，这个我就不清楚了。不过以我目前来看，他好像还是有稍微有阻碍的样子，没办法穿透到对面吧。而且这一招会一直持续消耗你的耐力，我已经看到我耐力一直不断在扣了。对啊，你看明明这边就有一只龙，然后我们在这个地方没办法看到它，无法穿透。什么？这无法穿透，被挡住了，可惜啊，可惜。哦，矿物好像也没有办法这样子。如果矿物能够这样子穿透的话，我们就知道哪里有什么了，对不对？多棒啊！嘣！哎呦，他们是不是结冰了？稍微有点冻结。X 键有没有功能？没功能。回血！哇，体力没了。攻击，一样是可以站着攻击。为什么我咬不到？哎呦，咬到127 D。来，我先回一下血。哦，对了，这只忘记跟各位讲了，这只呢会三不五时吐下面这个很像大便的东西，有没有？这个东西呢，好像可以拿来当做肥料，很酷。来，我被攻击了，没关系，把它解决掉。哦，它只要有去咬一些食物或干嘛的，就会有几率产出那种很像，然后从嘴里面吐出来的分泌物，那分泌物据说可以做成肥料啊。啊，据说可以做成肥料。
啊，然后受伤了回个血，有哎、欸，有回血、欸，回的挺快的。可是我人有没有回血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他从嘴巴里面吐出来的，有没有？哎呀，可以拿去做肥料，就这样子。我可不可以吃啊？吃他吐的东西，食用。哎呀，哈哈哈，中毒了！哇，你生吃或腐烂了啊，中毒了，恶心，好吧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雪橇齁，以及今天呢啊刚刚介绍的这两样道具。那这两样道具呢，我不知道你们要怎么运用哦。总而言之呢，就是把这些功能稍微讲解给你们看啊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如果呢你们喜欢这个系列，记得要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，或者去我 NO NO LIFE 按个追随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下一集呢啊，我就卖个关子，不告诉你们。好啦，反正我都玩这样子嘛，哦，你们应该也习惯了，好不好？我们下一集呢，方舟灭绝了，再见面了，拜拜。